昨天晚上打呼噜吃东西还说梦话，你知道不？怎么可能？不可能！不可能，我学给你看。我不会这样的啊！不可能！我说1块钱10个，你看，就是这个样子，就是我就还撸起来了，你看。我这快结束，嘿嘿。哎呦我的妈！我觉得你们那个商家不是我吗？那么难看。不好意思，不是啊，不可能，我觉得他。